今天，对，现在是冲浪。我们学了正规，我学跟老师学了正规的姿势，然后，因为昨天在老师来之前，不对，是上午啊，对，上午在老师来之前，然后我就先体验了一下，然后到了下午老师来的时候学了正规的姿势之后，老师就是那个，毕竟还是专业的嘛，就一手给我推，就是听着按照他的指示，然后按照他的动作一推，然后就直接上板了，那个感觉还挺好玩的，跟滑板感觉不太一样。然后到后来自己看浪，老师让我自己往前游，游完之后再往前感受那个板，往前压是加速，往后压呢是减速，感受那个海浪推你的力量，挺好玩的。就主要是到了海边吧，就感觉特别的舒服、自由、放松。这个来这个节目就跟玩儿一样，特别放松自己。然后到后来，摩托艇来了，哇，那就太爽了，好久没这么开心了。在海上骑摩托艇跟我下赛道的感觉不太一样，为什么呢？海上是玩儿。那摩托车呢，比赛的时候还是需要认真看弯心刹车，但是在玩摩托艇的时候你不用管这些，你就是骑就好了，对着一望无际的大海去骑，太自由了，特别爽。希望明天再珍惜，不是再好好享受一天吧，就这样，晚安。